莎士比亚曾经这样描写英格兰：银海环抱的宝石岛屿。在这座岛屿的边缘，他描写到，多佛有一座悬崖，它高耸而俯垂的崖顶令人恐惧地俯瞰着幽深的深海。几个世纪以来，这里都是英国的象征。这里是白崖。在去到多佛白崖之前，我们首先来到了旅游胜地七姐妹白崖。谁写的？哎，亲密私有，莎士比亚，迷了。开图了，开图了！这天气多好！这指的是哪儿 ？Begin。那边。嚯！这草地是不是可以躺着照一个？可以。然后他照最后是山羊。这几个人照啥呢？啊！一人照。嚯！这么好呢？往前走，往前走。跟好领队啊！我从这儿能开吗？哦，高科技。看一下我们今天的徒步的路线图啊，从 East Dean， 然后走到 Burlingame， 这是一个集散点啊。这个应该就是七姐妹了吧？走挺快呀，他们。谁是那个公羊母羊？老大老二的。这人也是自拍。Hello, may I help you? 哎，真来了。都来了，老公。来财。拜拜。拜拜。这边有很大的一片牧场啊，然后呢，它是一片私人牧场。其实，在英国大概12世纪左右吧，那会儿呢，他们的这个羊毛纺织业是非常重要的一项产业啊。包括后来出现的这个圈地运动，也极大的发展了这项的产业。第一次工业革命呢，其实开端呢，就是他们改进了这种羊毛纺织的技术，改进了好多次啊，直到出现了这个蒸汽机，直到现在啊，这种大面积的牧场仍然在英国有非常非常多。哎呀！太舒服啊！舒服坏了。这个是不是就是白崖呀？羊肠小道。哇，到达 Burlingame 补给点。看这个是白崖的变迁，它其实这个边缘的这个悬崖的位置每年都在往里缩。所以呢，它其实在这个地方它是有一个护栏的，它不允许你靠近这个白崖的边缘。你现在在这个位置呢，叫 Burlingame， 这白崖是在大约白垩纪时期就已经出现了啊。这个地方大概在6000年以前，曾经呢有一条这个通路可以直达法国。后来呢，这个海平面上升啊，这条路呢就被这个海水给掩盖住了。然后呢 ，Burlingame 这个地方呢，在大概公元12世纪左右吧，当时呢有一伙萨克逊人。他们到达了这里，在我身后呢就是七姐妹白崖。七姐妹呢就是7个小山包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，我瞎数的，有可能是。你这是找啥呢？这是鸽子蛋，啊，像不像鸽子蛋？又捡一个啊，这更远。老天，我教你一招拍人像，拉长焦。不然的话，人容易把人拍的鼻子拍得太大。拉长焦。
撂倒了。它这个悬崖呀，这个裂开的时间特别长，暴露在外时间很长啊，所以它已经那种开裂一块一块的，看着像人工开凿的似的。看这个白崖，它的这个横截面是这样的，就看起来就很脆弱。这应该是什么碱式碳酸钙还是什么？然后它里边其实有嵌了一些石头进去。录啥呢？录一下这个背景，空镜。哎，又捡。徒步改赶海了。这浪挺急呀，浪挺急。看人越野跑了。这冬天得多冷。英吉利海峡，看不到对面的法兰西。这风太大了，是掉海里了，风推着你就往前走。看看后边啊，这边好。七姐妹白崖呢，后来在1战、2战当中都曾经作为英军的非常重要的一个军事港口。其中大家很熟悉的，应该就是2战时期的敦刻尔克撤退。当时的英军呢，从这个法国敦刻尔克登陆之后呢，由这个英国当地的这些私家渔船，把这些士兵从法国呢拉回了英国。那电影里面其中有个桥段，就是英军说：“我看到白崖了，我就看到家了。”哦，到达这个灯塔了，也不知道是哪个灯塔。然后前面是这样的，哇，那个地方那么多人，有点危险感觉。是老兜那个吗？不是，老东叫妹子。坐。拜拜了，大白牙。1880年的品牌，好家伙，樱桃，绿樱桃。2个品种是吧？现在我来到了英国东南角的城市多佛，在我身后呢就是多佛白崖。这个白崖呀，就在这个市区附近啊。从市区出来呢，往这个海边走，然后呢到达这个海边，其实就能看见这个白崖了啊。这片白崖呢非常的长，多佛白崖呢也被称为是英国的象征，因为从欧洲大陆向这个英伦三岛望呢，很清楚的就能看到这个非常独特的白色的悬崖。白崖呢是由这个藻类啊沉积形成的。多佛白崖呢，据官方介绍，它大概初始形成于8500万年以前，处于白垩纪。多佛这个地方啊，它这面呢是英吉利海峡当中的这个多佛海峡。今天天气不太好啊，天气好的时候呢，可以看到对岸的这个法国加莱。从这个地方到加莱一共也就34公里，非常非常的近。然后呢，在加莱再往左一点点啊，就是敦刻尔克。哎，这谁放着是小羊？这是小兔子。哇，这是去白崖的一个步行街啊。看这个白崖，是这样的。这应该都是化石沉积了，然后呢比较脆啊，
那边就是港口。多佛呢，现在是一个特别忙碌的一个港口城市啊。这有一个岔路，走这个吧，还是这个栅栏门。哇，现在就已经走到这个白崖上面了啊！这个像石膏一样的，你看。哇，这个地方离这个悬崖边缘好近啊！我感觉这条路有点危险，就大家不要模仿啊。过了一个门啊，看一下刚才走过的这条路，其实挺危险的。我现在都有点后悔走这条路了，因为白崖呢，它其实是会断裂的，还是尽量的往里走一走。对，往里走一走。看这两条路，这都是人走出来的。其实你看这种路，它倒还好，反而是像这样的地方，就不要往里走啊，因为它有可能你看不清楚嘛，它有可能直接就是悬崖。哎，往下走啊，又要往这个边缘走了，因为这边呢，那边有几个长凳，然后呢，我们还是往那个高处再走一走吧，然后在高处再去眺望一下对岸，多危险！往里走，你看那个城堡，真的高啊！多佛这个地方啊，作为这个英伦岛的一个尖尖，它一定要做好这种巡查工作啊，尤其是对面的法国、比利时什么的。这前面有好多人啊！哎呀，这还安全了，对吧？有人探路就是好。刚才好长一段，我走的时候就我自己，还能上呢。继续。Perfect， 还有相机呢，你可不能再丢了。哎呀，在45万年以前呢，这个英国和法国的大陆是相连的，然后呢，现在每天有超过400艘货轮啊，经过这个多佛海峡。多佛海峡的这个形成啊，差不多在8600万至9100万年以前。哇，这还有这个什么，韦伯船长是第一个横跨海峡的人啊，在1875年，上面是这个飞机啊，这个地方望过去对面21英里，就差不多34公里，就是法国了，法国城市加莱。然后现在我所在这个地方呢，是整个多福白崖的一个最高点啊，比那个要高哦。然后他写这块白崖差不多在110米高，然后呢，他写每10万年会累积1米，哇，太恐怖了。那边就是敦刻尔克，但是现在看不到那个陆地啊。敦刻尔克事件呢是在1940年，当时呢纳粹德国闪击波兰，并且一路闪电战打到了这个法国大陆。当时的部分英军呢还有法军呢被挤到了这个敦刻尔克这个，你看敦刻尔克它其实是一个沿海的一个城市啊，所以说就相当于给它夹在这个地方了。然后呢，陆地上有纳粹的陆军，然后这个海面上呢有纳粹的空军啊。当时的法军呢是在陆地上顽强抵抗了德军，在一定程度上保证了英军的撤退啊。当时被困在敦刻尔克的英军呢有40多万，然后呢所有人都非常的悲观，觉得这个回不去了，对吧？因为你在空中的话，德军的空军又非常强，然后呢当时为了快速的撤退啊，为了把更多的人、更多的伤员能够放到这个英国的驱逐舰上，所以呢他们扔掉了一些非常重的武器啊，其中就包括防空武器，他们只能用这个战斗机和德军呢在空中进行不断的去交战，整个撤退的条件呢非常的不乐观啊。当时的预估差不多就3万英军可以回到这个英国。We shall fight in the hills. We shall never surrender. 在时任首相丘吉尔的呼吁之下，英国的民众呢，尤其是这个渔民啊，开着他们的这个民用的船，从多福、从多塞特等很多地方出发，前往敦刻尔克，最后救回了33万的英军，也为4年后反攻诺曼底啊，诺曼底登陆创造了条件。Is it over? No. That's Dorset. That's home. 这是世界上第一个单程往返多福海峡的人啊，在1910年的6月2号，叫查尔斯·斯图尔特·罗尔斯。